我可能是世界上最不上进的人了。35岁的人了，没结婚，没房子，也没车，更没有工作，甚至没有人生目标。和家里父母的关系呢也很不好，不打算结婚生子，也不想学一技之长，不爱运动，更不爱社交，存款呢所剩无几，但还是没有上班的打算。目前呢就是佛系做自媒体为主。我是91年的，35岁，被大厂裁员2年后，我还是离开了北京。这一次啊，不是主动选择，是实在撑不下去了。我在北京熬了将近15年，可到最后呢，把青春、体力和尊严都交代在那座城市里了，最后呢，却什么都没有留下。最后还是没办法，兜兜转转打拼半生，最后一无所有，只能厚着脸皮躲回父母家，来到西双版纳定居也有半个月了。原来在大厂做总监的时候啊，习惯了大手大脚花钱，自从失业没工作，彻底给我浇了一脑子冷水，终于明白过来攒钱的重要性了。可是现在反应过来也已经晚了，浪费的钱呢也回不来了，所以现在特别的节约。现在物欲变得越来越低，衣服穿的都是几年前买的，食物能吃饱就行，不追时事，也不关心新闻，唯一的乐趣呢，也就是1个月能吃1次大餐就心满意足了。没有进入一段感情的打算，也不想和别人产生羁绊，一个人安静的过自己的日子挺好的。